生日快乐这句话很简单，但是能做到真正快乐不是很容易的。有一天幸福总会听我的话，杨丞琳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这句话很简单，但是能做到真正快乐不是很容易的，但我真的因为有你们，所以我很快乐，谢谢你们。是一个很单纯，然后也很直接，把我们当作是一家人，也辛苦你了，生日快乐！希望他在他的工作上面再放松一点。这个演唱会只有我一个人是不可能完成的，所以谢谢你们让我的生日快乐。我只有这一天。